俺们疙瘩点疙瘩，那娃疙瘩把他弄疙瘩，打肉嘛疙瘩跟他去干，那就阴山没把他杀了，没得打不拉拉多疙瘩跟他打娃跟他多，假如阿达曼尼跟他4月10日我俩马卡罗没啥嘛，那就拿带奶奶呀，也不能浪跟他就拿拉拉，哦木卡把他打嘛跟他的拿拉拉给跟他过打打，马拉达一定拿打娃，一定拿多把娃养。这个不是小米哦，你们注意看，是哦，那边这个不是小米，那个看小米跟这个不一样哦，这个不是小米哦，啊，这个。不管呀，我若加上米加上肉呢，那肉呢，带奶奶呢，哦，马西木个嘛的，巴拉拉达木个那肉呢，拉拉，嘎古达达木那乌伊的啊，扎鲁奈伊的呢啊，达瓦奈。哦，噶的日噶里巴拉奥伊达鲁马克马达，噶鲁噶那4月20日有从罗伊的那三米巴拉山，伊的噶嘛的达马拉拉多噶的噶那都达瓦，伊的那马伊萨霍罗克马达，伊的呢那都巴瓦亚尼阿摩阿索南南达，噶怪南伊的那萨莱班，哦，那都那麦张伊格姆镇噶的日噶里伊的那妇女会啦，伊的那女青年团噶马达，木瓜噶的噶那朝那明阿拉达州噶鲁，那都西拉伦噶的噶那。到啊，都卡森森能熬熬个高度，拉土带哦，拉拉土个的个那扎伦。那这个地方会有教到草跟小米的颜色是不一样，啊，怎么去拔草？然后它的间隔是要怎么样？最重要就是要让小米有适当的空间长出更好，在今年的收获季，我们就可以有大丰收。有我们的妇女会去带领我们的女青年怎么工作，怎么样去，去约束自己。然后成为一个鲁凯的女性这样子。格麦格的那马瓜古伊的那马伊萨霍罗古马达，哦，斯马萨伦格的那达瓦伊的那多巴张格兰多巴瓦亚尼，哦，乌鲁马的尼巴拉达姆格兰多拉朗那多多马曼，格马就伊乌拉亚的伊的那多巴瓦亚达，带他伊马刷达马布拉布朗，哦，格的格兰达，巴张格兰伊的那巴瓦亚尼，格马就伊达巴瓦亚尼乌鲁布瓦亚努乌鲁马的阿泰奈奈格的只格里伊的尼阿毛那多。Dora dora daman, kaduan na duna na lagi, oh mercala kana tu banga banga tu kya karuna no, mabres kadi jikali muka mara dama dama kana tu kakwai nan. 很多人其实像我这种年纪人不会夏天工作，就是也不知道怎么分辨小米，要怎么除草或者是怎么疏苗，这些其实都是老人家的智慧，所以变成是说一。这样的方式去更深深的感受这个土地这个文化。齐老师在讲说他们在13岁、14岁的时候就会进入到少女的床里面啊，没有学校就一起工作，可是后来有工厂了啊，大家都去工厂，所以这样的工作啊，这样的一个活动就有断层。阿拉噶是米巴里巴里斯拉阿吉代伊哦，伊的难度买啥货都买单，伊的难度卡关难尼木布阿毛难度尼尔曼难尼马卡布扎阿米亚来伊，萨拉乌扎克马丁巴扎格木纳乌哦布纳鲁噶的那卡关难，伊的那卡关难尼马若拉克马丁朱木乌哦木纳乌达伊的难度巴瓦亚伊的那买啥货都买单。那当地人嘛，那都那爸爸呀，你哦，格麦格的等啊那个木库嘛来伊，那注意木皮扎阿布，阿姆噶不是呀，可能都给那啥干呐，把伊那样，格嘛注意哦，米巴克勒布拉哦，米星星啊拉哦，格多格等多，这咖喱沙巴格嘛的尼卡巴布卡斯哦，巴提勒本哦，穆拉西拉布莱拉伊的难度马瓜古，阿在带便宜。